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森田，我现在来到了九份湾。然后呢，现在的天气呢，今天非常的好，但是有一点点微微的冷。然后呢，我今天呢还特别穿搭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今天呢穿了白色，因为白色其实就是最百搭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是 Check to Check 最新款的立领刷毛大学 T， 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看这个立领这里的刷毛。毛呢超级的柔绵，好不好？因为有时候你知道那个毛啊没有刷好的时候，它就会有一点点那种刷刷的感觉。然后呢，我想跟大家讲哦，你知道吗？它这个是有一点微弱肩，你知道吗？弱肩呢，其实在每一年呢都非常的流行的版型。然后这一次还做了立领，为什么？因为今年非常流行这种立领的刷毛大学 T。然后呢，总共有十二个颜色，而且它尺寸超齐全，它有 M 号到 XL， 超级齐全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你看后面这个帽子，你看，我跟你们说，刷毛呢就是一定要买这种超级大的帽子啊。假如是那种假的帽子呢，我跟你讲，千万不要买。为什么？因为在冬天冷的时候，你就是一定要戴到一个很好型的帽子。然后这个帽子呢，其实也有精心设计过，它这样的帽型呢，你有没有发现到，从侧面看起来超级的笔挺，也超级的帅气。好。轻轻拿下来，你看这个立领呢，也经过设计过后呢，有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让我们的脖子呢，非常的温暖暖心的感觉。好，然后呢，整件事有没有看到？整件事都非常的好看，也非常的好穿搭。那白色呢，就是今天我录给大家的白色穿搭。